好，各位同学，时候到了，各位，好，过来一点，大家，刘家凯为边边，好了，苏打绿大乐队，加加加，超怂的，怂又有力的开场，耶！我一点都不紧张，我现在手上都写着人字，然后吃下去。紧张紧张的，最恐怖的就是要弹德弗扎克钢琴五重奏，你看是不是很做作呢？第一次要在苏打绿表演上面弹正常正式的古典音乐，所以很像以前要考试的感觉，所以其实这几天有做噩梦，终于做了那种以前考试前会做的噩梦，其实还蛮爽的。对啊，因为最近练了蛮多曲，练了蛮多曲。加油！哎，对了，紧张吗？就没想到，他真的听到了，没想到，我竟然他一定会觉得很尴尬。接下来是我们今天最后一首歌，然后今天我们不会有安可，因为今天我不知道你们感不感受得到，我们今天就是准备一个很完整的表演，呼吁你努力。我以为你会疼啊，我脑子也没出来。等一下，我觉得这
一定会变成现在邪威哥里了。只要哭的样子可以分三期。一定要把我跟小威哭的剪在一起。昨天还有我，我就跟他说做大，你有没有觉得昨天你很惨？会办一个 Christmas party， 但是就是在冷漠。我希望一些刚认识的男性朋友可以有机会来看看我，一定很好笑，绝对不会辜负大家的期望。